以下4种猫咪难以抗拒的按摩手法，看你撸对了没。1、下巴，这个位置猫咪日常很难打理，所以当你触碰猫咪的下巴时，它不仅会享受你的抚摸，还可能发出咕噜声。2、眉毛，突突的部分是眉毛，和脸颊一样敏感，分布大量气味腺，猫咪经常用这里蹭来蹭去，标记所有物。如果你主动蹭上它的信息素，感情会更好。3、头顶，小的时候猫妈妈经常帮小奶猫舔头，所以猫咪长大后被摸头也会不自觉眯起眼睛。4、尾巴根，这里是猫咪的百会穴，每一次拍打都牵动着小猫咪的神经。最后，你家猫咪最爱被摸的地方是哪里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分享一下。